弟弟上来了，来找哥哥，在那边。他在吃东西吗？他应该在喝水。对呀、一粒去怎么有高丽菜？姐姐给他的。Andy，可是 my name is Andy。对啊。大猩猩真的很瘦。对啊，猩猩在哪？在那边两只。对，塔就很用力推了一下，小巴你还在吃还在吃，星星，你看，哇，开心开心。上来看宝贝，妈妈爸在玩水桶。他长得手大。妈妈下来看宝贝，在用手在玩水桶。我跟你差不多高，170。那边有在看吗？星星，我在拿星星喽。Hello，星星。来大宝。为什么那里没有喷水？星星也要点吗？现在没喷啊，刚刚喷过了。我经常。宝贝，这个不能拿，不能拿。星星，大星星。小白，你手上还有。还在吃啊？你看他手弯这样，还看得到，是，是饼干吗？
我看得到。赶快转圈。被爸爸逮到，没拿走，没拿走。他一定下午不饿啊，下午给他吃这么多，所以他也没有认真要抢。对。你要下来是不是？那就他一只。现在走走是不是坐太久？妈妈先好吗？他要进去，哎，香香，没捡起来。我们双手。哦，哎，巧克力还在吃哎，他好厉害哦。被捡走了。被抢走了。他也不饿，他也没有要捡啊，掉在地上。对。哎，他手上好像还有。手上还有，还有。还有。金刚。嗯。是这样的。有啦。手上还有。那边可以喂食吗？对啊，可能是应该是它就是在里面放东西这样子。我家嘛，有，他手上是饼干哦。对。嗯。那怎么可以一直拿？右手还给了左手。对。嗯。换左手吃。他的名字叫爸爸。我跟你讲，他可能老师银背。哎呦，大只这只。爱手背。这公的，那是公的。你夹菜让他放下。他下班了，你看，他进去里面。多才被你骗，看呐。按时。想那点，什么人固定怎样？有人会串奇款，早晚。怎么会跟他住在一起？暗时刚才巴黎来。真香，你看，啊，角色上面。摘掉。你懂我从来没有夜间的。我在猜他们可能是准备要下班。不是等师傅来啦。等师傅来，5点就下班，那伊就会去。哦，迄个毋是大的所在，其他人。70多。串，啊再唔同。应该是其他应该不是。然后你可以进回向。头饰。哎呀。进去了。你可以修的。我是个角度，迄光线反光。